早，现在做个早饭吃。先开个中小火热黄油，等黄油化的差不多了，就把我冻在冰箱里面的面包放进去。煎到这样有一点焦焦的，就可以翻面了。用剩下的黄油去煎另外一面，把火关到最小。我现在在剪辑的时候看到这个黄油的泡泡，仿佛产生了通感，好香呀！我一般喜欢用 Brie， 就是布里奶酪吧，用这种迷你装的，一次性用1块。否则如果买那种大块装的话，一次用不完，还蛮容易发霉的。Brie 里面是这种软软的，感觉像奶油一样。把奶酪切片，随便摆到面包上面，然后盖上盖子，让它可以化得快一点。这时候来削一个梨，用这种黄色的梨或者是香梨都可以。总之就是这种脆脆甜甜、汁水比较多的，搭配起来就非常好吃。我也试过用皮梨，但是因为皮梨是软的，我不是很喜欢那个口感。梨就随便切吧，然后去看一下面包好了没。面包的底面也变成这样金黄色的就已经好了，然后就可以出锅组装了。组装。More children. To me, that doesn't look so easy. 今天天好阴，所以决定煮个汤喝。先煮饭，泡了一点糙米，再加半杯米。顺便中午剩了一点西兰花，就一起放在上面蒸熟好了。我也是第一次这样蒸西兰花。放一点盐，没有了。肉是用我之前买了一整块牛的上脑，然后把它切成一片一片的冻起来了，稍微解冻一下，然后先把粉丝泡一泡。今天我就是从冰箱里面掏一些存货蔬菜出来，没有特地买菜，倒一点豆芽出来。我还是要洗一下。蘑菇我就切成片。葱稍微多一点。
可以多一点，我大概会用3、4瓣吧。太大了。剪成3段。我会用芝麻油和一般的油混合。我应该先把水沥干的，现在就是里面太潮湿了。下点辣椒粉。蒜也可以炒一炒的，但是我忘了。然后加一点酱油，我用的是韩国的汤酱油，就用生抽也可以的。开个中火煮一下。现在把盐给装一下。加一点盐，然后把我的粉条放下去煮。这种红薯粉丝还挺难煮的，我现在泡了泡，大概还要煮5分钟。看一下粉丝好了没有？
西兰花蒸完竟然变成这个颜色了。没有了。It's not the worst thing that has happened, so you still okay. 面包吃完了，就是快速的搞一个松饼。Some of those acknowledgements that I found bizarre. So, for instance, this notion that there's critical infrastructure that you shouldn't touch, which then by implication means there's lots of infrastructure that go ahead, launch cyber attacks. And the number of pieces of infrastructure that are named on that list is really I think it's really interesting to try to establish kind of cyber stuff, and we won't do it, and you won't do it. A geopolitical fact. And so pretending otherwise is really vexing. The other way to go is the harder line, which is to treat it in a harsher way. But like as a road state of some kind. Or France or anyone can try to actually influence domestic opposition. The question is like for it to happen. That will happen from inside. How does the next 20 years? 那这样就差不多了，不用搅到顺滑。好了。个水蜜桃，搞点枫糖浆。And you brought eggs, of course. What do you have for us? I've got one. So one of my favorite bands is rock and roll's in big trouble. Yeah. And Springsteen next again. It turns out it was. And they have collections. I think it dropped like yes. They have now aired Carlos Ghosn's story. Yeah. And so interesting. It's basically rewinding his life, the rise and fall of打算就着存货吃一点拉面就好。先把之前做好切成片的叉烧拿出来稍微煎一煎。这就是我的浇粉。
猪骨汤块，已经没剩多少了。加小半碗水的样子。下点盐。汤煮开了，加一勺味增，就是豚骨味增拉面。这么多汤，差不多就1勺就够了。汤好了，我就下面了。豆芽放进去烫一烫。之前做叉烧的时候一起做的卤蛋。小狗，干嘛？干嘛非得从这里过？让开！啊！你吃饭呢吗？小狗让一下！哎，你尾巴你让一下！哎呀！ 무시무시하네요. 저희가 기본 점수를 200점씩 드렸는데 6명 중에 4명이 안 했어요. 얼마나 열정적으로 무시하네요. 세계에서 1등 선택하겠습니다. 1등. 260점으로 10점을 나쁘지 않았어요. 자, 22점 조계수. 오, 엄청. 그럼 처음 200점만 350점을 까먹으셨군요. 자, 5등 금일봉. 금일봉. 누구지? 자, 금일봉을 받을 주인공. 야, 얘는 하나하나 공격하네. 야, 이거 한번 맞춰보세요. 자, 들어볼게요. 내 느낌으로 오늘 날씨 같은데 오늘의 날씨 같은데 텍사스 决定做一个核桃芝麻的乡村面包。做这个面包比做吐司简单多了，基本上就是所有材料放进去，然后打造出比较粗糙的膜，然后就放进碗里面一发，发到2倍大之后再2发。我现在用的方子含水量大概是70%，也没有很大，所以整形也很方便。
这种面包我基本上都会用铸铁锅来烤，所以我的铸铁锅现在锅身上面看起来伤痕累累，但其实只是因为它每周都要被烤而已。今天表面的面粉撒得有点厚呀，不过这个壳我还是挺满意的，颜色到位，也很脆。哦，为什么是2块？最近猪肉特别便宜，今天只用1块，不少，然后另外1块放下。把这个筋去掉，里脊肉就随便切吧，反正都还挺软的。我现在腌肉一般就放一点老抽，然后放一点点料酒，然后放点盐，然后加一点水，抓一下，搞一点玉米淀粉。好，我觉得这样就可以了。然后我就来处理我的配菜，洗手。就这样切。青椒好难切。青椒肉丝最简单了，就是葱姜，不是没有葱，就是姜蒜青椒肉丝，没了。随便切切，我就切片。发现冰箱里面还有一个剩下的小青椒，一起给它炒了吧。把姜切切。姜我有时候去皮，有时候不去皮，比如今天我就不去皮。然后现在先把黄瓜跟小番茄准备好，等会儿炒好肉丝就可以直接开饭。切，我这个就切厚一点，感觉口感好。黑胡椒，盐，黄瓜上面倒点醋，然后倒点橄榄油。